我不甘心，我不甘心！自未来穿越而来，未来穿越。太子，逼真，本王喜欢你带着。我来了。贱女！父亲，你就让我回去吧。姐姐，你身为侯府嫡女，居然私通外男，侯府的脸都被你丢尽了。父亲已将你逐出侯家，你想回去是不可能。以后侯府的嫡女是我，明日嫁给太子的人也是我。是你算计的我，原来你城府竟然如此之深，原来你不争不抢都是假的。没错，从我进侯府第一天起，我就算计着怎么让你死。不止你，还有你母亲。那碗安神助眠的曼陀罗花茶，我每天为她煎制。所有人无人不夸我孝顺懂事，殊不知那花茶能助眠，长期大量服用也能长眠。侯玉瑶，你这个贱人！父亲，您听到了吗？侯玉瑶她害死了母亲。若没你父亲的配合和允许，我和玉瑶怎会轻易的将你除掉？今晚别怪我，错如果不在你朝中掌握兵权的祖父，还有那个当皇后的人，怎会善罢甘休？为什么你要选他？为什么？悄悄告诉你，我可是从未来穿越过来的，拥有那个世界的先进科技、文化、思想、艺术。太子得我，就等于得天下。可这王权社会，嫡庶有别，你若不死，哪有我出头之日？姐妹一场，我送你最后一程。未来穿越，原来是这样。我不甘心，不甘心，我不甘心！小姐，老爷派人催促您去前厅会见二小姐。会见二小姐？侯玉瑶回府的那一天，我重生了。二小姐一进府就打点了全府上下，笼络了人心，怕是不怀好意啊。连翠儿都能看清楚，侯玉瑶不怀好意。上一世，我却因为太过高傲，对她嗤之以鼻。可谁知，她竟早有害我之心。重来一世，我定要好好谋划，害我之人，我一个都不会放过。翠儿，替我梳妆。母亲，听闻此药对助眠效果甚好，玉瑶回来之时特意找郎中开了1个月的量，喝完之后你就不必为失眠的事情忧心了。
玉瑶有孝心呐，为府前还记挂着你的病情，求得了这副良药。不像清婉那丫头蛮横自私，心里只有她自己。玉瑶，这药治疗失眠的效果甚好，你有心了，为母谢谢你。不能喝！这药里有毒，喝了可是会死人的。你要这么快就上钩了，侯清婉，这戏我给你编排好，你可得好好唱。这药可是玉瑶一大早未尽孝心亲自熬制的，姐姐就算不喜欢玉瑶，也不能诬陷玉瑶呀。哼，清婉，玉瑶为你母亲求的这味良药，服用多日并无异样。她若下毒，何须等到今日？你平时嚣张跋扈也就算了，现在变得善妒诬陷。我今天一定要好好管教管教你。来人，上家法！正廷，清婉她只是一时口误，我现在就让她给玉瑶道歉。清婉，这药我已经喝了很多年了，怎么会有毒呢？你怎么能诬陷玉瑶？快给玉瑶道歉！道歉？哦，清婉，你要干什么？姐姐，你要用这个簪子杀了我吗？你可是我亲妹妹，我怎么舍得杀你呢？我只不过是想给妹妹一个清白。妹妹，姐姐问你，这银簪没毒吧？自然没有。既然这银簪没毒，那就用这银簪来测试一下这汤药有没有毒。侯清婉，你个蠢货！给你举报这药里有毒的人是我派的。别说你不知道这汤药里我加了曼陀罗花茶，就算知道，这慢性药用银簪也测不出来。最终的结果就是你因为闹这一出受到惩罚。清婉，你闹了2个月还没有闹够吗？玉瑶，她乖巧懂事，心地善良，你也不能仗着自己是侯府嫡女的身份就一直欺负她呀。母亲，你不必忧心，姐姐只是一时没法接受我回府，我能理解。玉瑶一心只想为母亲分忧，别无其他。既然能当场测试，证我清白，玉瑶求之不得。玉瑶，委屈你了。好，那就测。如果测出这是你诬陷，那就家法处置，20大板，一个也不能少。老爷，三思啊！这20大棍下去，人半条命都没了。清婉，你快给你父亲还有玉瑶道歉。小姐，这汤药夫人已经喝了数日了，都没有查出被下毒。咱们只是听到有人举报，并没有证据，这么贸然试毒，恐有不妥啊。上一世，侯玉瑶一回府就派人放出假消息，激我在众人面前测试汤药，众人劝说我都不理，最后银簪并无反应，我也被父亲打得半死。给我狠狠的打，20大板，一个也不能少。这一世，侯玉瑶，这自作孽不可活的戏码，也该由你上演了。母亲、翠儿，你们不必为我担心，就按父亲说的。如果测出这药里没毒，我甘愿受家法处置。可如果有毒，玉瑶甘愿受罚。要的就是你这种目中无人、不听人劝的劲儿。
否则这戏可就不好看了。侯玉瑶，我已经迫不及待的想看到你挨板子了。这个针变黑了，有毒！这汤药真的有毒！这怎么可能？这不可能！侯玉瑶，你怎么都没想到，刚接过汤碗的时候，我趁机下毒，想要打着孝顺的名义残害我母亲，再无可能。穿越者又怎样？侯玉瑶，这一世我定要踩着你的路，让你无路可走。玉瑶，我待你不薄，你居然要害我！不可能，这银簪不可能测出来的。妹妹，按照你的意思是，毒你下了，但你下的毒，这银簪测不出来，对吗？秦婉，就算这碗里有毒，但是你也不能证明这毒就是玉瑶下的吧？父亲，您说这话可就冤枉我了。从我听府里有人举报说这汤药里有毒，可我从未说是妹妹所下，反而是妹妹一直在不停给自己安罪名，难不成是心中有愧？我只是怕有人陷害，挑拨我和母亲的关系，损害我的名声。妹妹说不是，我这个做姐姐的自然相信，也定会查清。只是这下毒之事多少与妹妹相关，所以这汤药之事以后也不劳烦妹妹了。来人，把妹妹从外面带回来的药包全部烧掉！不要！姐姐，这药是我特意为母亲找的，效果甚好。如若烧掉了，我怕母亲再为不眠而困扰呀。姐姐知道你心系母亲，可如今有坏人作祟，今天有幸被我发现汤药之事，可若其他汤药中也被下了毒，这母亲万一又出事。姐姐说的是，玉瑶现在就去查，是谁要害母亲？哎，妹妹，你别着急走啊，刚才可是你当着全府的人应允，这银簪若是测出有毒，你自愿受家法处置；若是不执行，这对侯家家法不遵，倒是不打紧，那妹妹也会失信于人呢。父亲，你说对吗？父亲，玉瑶，下毒之事，为父相信跟你无关，但此事因你而起，20大棍改为5大棍，惩一敬重。本人。父亲，玉瑶冤枉！父亲，父亲，玉瑶是冤枉的！父亲，玉瑶，停！老爷，有停下了。父亲若真心疼妹妹，就此作罢便可。侯府家规遵循上百年，若妹妹破例一次，也无大碍。看似给我求情，实际上在提醒父亲侯家家规已有100年，破不得。侯亲，这个蠢货怎么会变得这么聪明？难道他之前的无脑跋扈都是装的？还有那汤药，明明有银簪根本就测不出来，可为何？父亲，妹妹还在凳子上趴着呢，这打或不打，你得尽快做决定啊。侯家家规不能破，玉瑶甘愿受罚。玉瑶，乖巧懂事，委屈你了。你放心，为父一定会为你找回清白的。继续。
你要是冤枉的！侯正天，同样是你的女儿，你可曾有心疼过我一点？打！给我狠狠的打！20大板，一个也不能少！都心疼到不行，上一世你可是打了我20板子，要了我半条命啊！比起侯玉瑶害我惨死，20板子又算什么？不是玉瑶是冤枉的。侯正天，侯玉瑶，这才是开始。这一世，我将不再顾及血脉之情。你们欠我定让你们血债血还。小姐，上药好得快，为了半个月后的皇家盛宴，你得忍忍了。上药。侯清婉，竟敢给我装无脑千金，让我卸下戒心，害我挨板子，我还真是小瞧了你。但那又怎样？我可是穿越之身，皇家盛宴在即，那时我定让你身败名裂。翠儿，我现在需要你帮我做2件事。这第一件，你去城南找张裁缝，让他按照此设计把这套衣服做出来。那第2件事呢？这第2件，你去城中找最大的书铺，将这些书稿印刷1万份，在皇家盛宴开始的前1天，全城发放。小姐放心，翠儿现在就去办。侯玉瑶，穿越女又如何？这一世，我定要走你的路，让你无路可走。周二，去找最好的裁缝，按照这个图纸把衣服做出来。是，小姐。将侯府大小姐要做的衣服样式拿过来一下。哎，师傅，这2张纸怎么一模一样啊？侯府的2位大小姐拿过来的服装样式图纸竟然一模一样。既然一样，为何要各自单独送？难道他们2位并不知此事，或者说有一方知道故意为之？婵儿，此事关系到侯府的内事，你我切勿多嘴，知道吗？是，师傅。此衣服设计史无前例，却同时被侯府2位小姐拿住，不知2人穿上一模一样的衣服出现在皇家盛宴，会是？今日承蒙陛下恩典，设下家宴，才子佳人齐聚一堂，特设此凤鸣文社，邀请王府贵女，以诗情为盾，以笔墨为鉴，在这琼华殿上各展奇才。姐姐，母亲汤药里的毒，是你为了打压我自导自演下的。我怎么会在自己生母的汤药里下毒？妹妹如此问我，难不成是妹妹做过此事？一会儿装白痴，一会儿装绿茶，你不累我都替你累。下毒之事是我轻看了你，我认栽。但是今日皇家盛宴，我侯玉瑶就让大家大开眼界，让你侯清婉身败名裂。是吗，妹妹？不知妹妹
你何来的底气？就凭这个，反正都要进场了，给你看看也无妨。妹妹这衣服着实一般，死鸭子嘴硬。一会儿大家开演的时候，希望你也能这么淡定。有请各府贵女入场。侯一瑶，等我脱去斗篷，不知你的反应会是如何？脱斗篷，去遮扇，行礼。这一模一样。怎么一模一样？就是啊，一模一样。怎么回事？侯府的2位小姐服装跟妆造一模一样。侯大人，难道是您贵府故意的编排？什么？我和侯清婉的服装和妆造一样？不可能！这怎么回事？侯清婉，你这个贱人！你居然在我身边安插眼线，盗取我的创意！果然是外室之女，这大殿之上辱骂长姐，一点规矩都没有。李嬷嬷，掌嘴！皇后娘娘，玉瑶不是有意辱骂，只是姐姐不知何时盗取了我的创意，在大殿之上穿得和玉瑶一模一样。玉瑶大为震惊，这才失态的。妹妹何出此言？如果说衣服一样便视为偷窃，那我是不是也能说是妹妹偷了我的创意？侯清婉，你少在这里贼喊捉贼！这件衣服是我一手设计的，在此之前从未出现过，是不是盗取的？你自己心里清楚。都给朕闭嘴！衣服一样而已，节目尚未表演，谁抄袭谁，未免言之过早。对了，衣服设计稿他侯清婉能偷，那这舞蹈我只在屋内单独跳舞，想模仿，只会东施效颦，成为笑柄。陛下所言甚是，衣服一样也许只是凑巧，但是玉瑶的舞蹈加上这个衣服，在这个世界上一定独一无二。陛下不妨让我和姐姐分别表演一下，就能知道谁真谁假。陛下，婉儿身为侯府嫡女，自幼贤良淑德，她怎会做出抄袭之事？皇后娘娘，玉瑶急于证明，也是为了还姐姐清白啊。你作为姐姐的姨母，也不希望她身上有不清不楚的污点吧？姨母不必为婉儿忧心，既然是妹妹想给婉儿清白，那我哪有不同意的道理啊？谁先谁后，妹妹选择。想让我先跳，给你抄袭的机会，不可能。妹妹身为庶女，岂敢当先？还是姐姐先请吧。为保公平，玉瑶愿在殿外等候，绝不窥视一二。哼哼，婉儿果然有侯府嫡女风范。好，玉瑶丫头退下，婉儿开始表演吧。谢陛下。侯清婉，跟我穿同样的衣服又如何？你知道穿这个衣服要跳什么舞？敢抄袭我定要让你看看什么叫偷鸡不成蚀把米。劳烦公公。诺。这种舞蹈节奏，那简直是闻所未闻、见所未见呐！朕都不由自主的想随之摆动啊！哈哈哈哈！没想到今晚居然有如此技艺，玉瑶一定会比他更加优秀。只
之前为她产的心服，今日可她竟也有如此可爱俏皮的一面。吴国建国几十载，凤鸣文社举办10余年，此种能让众人都不由跟随的新奇表演，可是第一次说婉儿抄袭，皇上，如今看来您信吗？皇后所言极是啊，婉儿的这种表演那是史无前例，根本无人可抄。婉儿此舞让朕是大开眼界，若真是你所创，那今年的行首便归你了。但如果你真的抄袭，那就别怪朕无情了。今晚绝不敢欺君。有请侯府2小姐侯玉瑶上殿表演。诺。这乐谱怎么跟青婉姑娘的一模一样？开始吧。怎么和今晚一模一样？难道玉瑶？侯玉瑶，上一世你给我的痛苦，现在都轮到你了。停！侯玉瑶，你给朕解释解释，为什么你跳的跟婉儿刚刚跳的一模一样？一模一样？怎么可能？李乐师，本宫问你，刚刚你弹奏的是不是2小姐给你的乐谱？回娘娘，微臣刚刚弹奏的确实是2小姐的乐谱，而且这张乐谱跟大小姐给的确实一模一样。不可能！这个乐谱根本就不是这个时代的，侯今晚怎么可能会知道？侯玉瑶，既然是你仗着自己是穿越者，将我算计惨死，现在我重生了，只是把你带给我的痛苦一点点还回去罢了。侯玉瑶，你的乐谱舞蹈和青婉一模一样，你可知罪？你胡说！我跳的舞蹈，他怎么可能会跳？你放肆！皇后娘娘息怒，小女年纪尚幼，自小无人管教，初入侯府，急着站稳脚跟，看到姐姐节目精彩，难免动了心思，还请陛下饶她一次，还不赶紧跪下谢罪！是你，就是你，是你暗中盗窃我的音乐舞蹈，还有我的衣服，你太卑鄙了！你敢打我？你目无长姐，我不跟你计较。但你现在敢顶撞皇后娘娘，无视父亲，父亲让你给皇后娘娘谢罪，没听见吗？哎呀，玉瑶，快跪下谢罪！皇后娘娘，玉瑶并非刻意顶撞，只是玉瑶太过冤屈。陛下，请你听玉瑶解释啊！事实都摆在面前了，你还想解释什么？若真的是玉瑶抄袭姐姐的话，为何会让姐姐先跳那支舞呢？而且在我上殿之后，又和她跳一模一样的舞，让自己深陷质疑。还有，今日纪念之前，姐姐明明看到我穿的衣服和她一模一样，却一言不发。你是说，刚才在殿外，你让她看过你的表演服装？没错。娘娘，陛下，刚才在殿外等候的时候，我就曾给姐姐看过我的服装，在场的各位姐妹都可以证明。侯清婉，你敢承认吗？我承认，在进殿前，我的确看到妹妹与我穿一模一样的服装。是呀，玉瑶小姐若是抄袭，肯定会千方百计地抢在她姐姐前面表演，怎都会傻到在她姐姐后面表演，
莫不是大小姐算计二小姐呀？是，没错。你这个贱女！父亲，真相未出，陛下圣裁未定，您现在就来教育女儿，是不是为时过早了？皇上，微臣教女无方，任职在大典之上，欺君入媚，愚弄众人，请皇上恕罪呀！侯大人，陛下都没说婉儿是欺君，你怎么就凭二丫头的几句话就定了婉儿的罪呢？皇后娘娘，恕玉瑶直言，你作为姐姐的姨母，姐姐犯了错事，你可以为她撑腰。可玉瑶自小无父无母，今日若被诬陷，哪还有我出头之日？妹妹，我本念及姐妹之情，不想与你纠缠，可你却愈加放肆，无凭无据，竟敢指责皇后娘娘。侯清婉，刚刚在殿外，你明明就看到我们穿的一模一样，却不说，还设计在我之前跳舞，让我难堪。你不与我纠缠，不就是因为你心虚吗？在大殿之外，你的确让我看了你的衣服，那是因为你嚣张自傲，故意让我看到的。在场的姐妹都可以证明。凤鸣文社所有贵女入场之前都需穿披风，目的就是为了掩盖发型和服装，避免让旁人抄袭。可玉瑶小姐却当众主动透露给大小姐，当时众姐妹看到后无不疑惑。是啊，没错。我当时也疑惑，可如今想想，全都明白了。她在进殿之前让我看到她的服饰，第一是想让大家先入为主，认为这服装就是她的；第二，她是想让我在进殿之前主动退出比赛。是这么回事？二小姐怎么这样？是这么侯清婉，你胡说！你颠倒是非！陛下，玉瑶有证据，有侯清婉抄袭我的铁证。铁证？你有何铁证？衣服，就是这件衣服。侯清婉，我问你，衣服的图稿是你设计的吗？是第一时间送到裁缝铺缝制的吗？是。我设计好之后，就让翠儿去城南找张裁缝制作的。巧了，玉瑶设计的图稿做完之后，也是送给了城南的张裁缝。我的好姐姐，你可知道张裁缝有个规矩，就是每天只接一单客人。既然我们都是做好图纸之后送给了张裁缝，那么谁是最后送去的，谁就是抄袭者。没错，两个人怎么可能创造出一模一样的衣服？最后到张裁缝铺的，才是真正的剽窃者。是啊，没错，没错啊。陛下，玉瑶恳请将城南张裁缝请到殿上，为我证明申冤。臣女问心无愧，何惧证明？选张裁缝。真是作死！这衣服的设计图稿，这个时代根本就没有。就算你在我眼前安插了眼线，偷了图稿，拿给张裁缝的时间，也只能比我晚。侯清婉，你死定了！张裁缝到。草民张百济叩见皇上，万岁万岁万万岁！张裁缝，朕来问你，你是否为侯府两位小姐做过一模一样的衣服？回皇上，是。那你可记得侯府二小姐什么时候去的吗？回皇上，二小姐是4月初8派贴身丫鬟前来。张裁缝，你快告诉皇上，我姐姐侯清婉是不是比我晚了一日？不知二小姐何出此言，草民记得清楚。二小姐是4月初8，大小姐是4月初7，比二小姐早来了一日。原来是二小姐抄袭啊！肯定二小姐抄袭啊！是啊，这到底怎么回事？二小姐抄袭啊！没错，不可能，绝对不可能！张裁缝，本宫问你，你确定婉儿
比玉瑶提前1天去找你做衣服吗？草民句句属实，不敢欺君。你胡说！陛下，一定是侯清婉收买了他。草民1天只接待1位客人，全城皆知。况且南城人流众多，清婉小姐贴身丫鬟翠儿前来，并非草民一人所见，皆可作证啊！一些民众而已，侯清婉有钱有势力，收买他们又会怎么样呢？给朕张嘴！朕的子民如果如你所说，皆可用来收买，那朕的天下成什么样子了？张裁缝，下去领赏吧。谢皇上。皇上，小女鲁莽，说话不经脑子，还请皇上恕罪呀！皇上，民女口舌蠢笨，并不是有意辱骂民众的，只是民女太过冤屈。够了，几经证明都能验证，是你抄袭了婉儿。婉儿一直在大殿之上保持着嫡女的风范，未能与你发生半句的争执，你何来的委屈啊？啊！来人呐，给我带下去！皇上，再给玉儿一次机会，我还能证明。陛下，侯玉瑶抄袭事实，在座之人昭然可见。我看就没有必要再给他机会戏耍众人了吧？皇上，我敢说，如此前所未有的节目，侯清婉她只有1个，而我还有许多个。您再给民女一个机会，等我表演完，定能证明抄袭的人不是我，而是侯清婉。你是说，类似这种标新立异、史无前例的节目，你还有很多？回陛下，玉瑶除了舞蹈，还有许多前所未有的歌曲。等众人听完之后，定能证明。好，那朕就再给你个机会。如若你再戏耍众人，朕绝不轻饶。玉瑶不敢欺君。开始吧。上道具。侯清婉，你以为能利用这首舞蹈坐实我抄袭的罪名，简直痴心妄想。我可是穿越者，脑子里还有上百首的流行音乐，任意拿出来一首都是史无前例的存在。你怎么跟我斗？哎，这是什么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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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见过呀！没见过，什么东西？没见过这样的。想抄袭我，我能做出这种话筒，你能吗？是啊，你侯玉瑶可是还有很多传世歌曲呢，怎会善罢甘休？上一世你用那些歌曲将我踩在脚下，这一世我定要让你尝尝这种滋味。素配勾勒出情花，笔锋浓转淡，平生描绘的牡丹，一如你初妆，冉冉檀香透过窗。此曲既陌生又新奇，旋律和编曲风格又不失古典韵味，让朕耳目一新呐。这如果是玉瑶所作，那这抄袭之事恐怕得另当别论了。是啊，玉瑶小姐单凭这首曲目就能惊艳众人，怎么会抄袭呢？这跳舞之事，也许真的是大小姐贼喊捉贼了。你的每一缕飘散，去到我去不了的地方。天青色等烟雨，而我在等你。他也会唱，他怎么也会唱？他也会唱。这歌侯清婉怎么会唱？还有那话筒，侯清婉怎么也有？遇见你伏笔，月色被他牢记，晕开了结局。如传世的情话，字字故自美丽，你眼带笑意。侯玉瑶，没想到吧？你的歌我会唱，你的话筒我也有。这婉儿怎么也会唱啊？可能侯清婉，她不可能会唱这首歌。侯玉瑶，你不是说
这首曲子前所未有，是你独创吗？你告诉朕，为何婉儿也会唱？为何？陛下，侯清婉不仅抄袭了我的舞蹈，还剽窃我的歌曲，请陛下明鉴。妹妹，你我本是同根，为何要三番五次抄袭我的曲目，还要反咬一口，贼喊捉贼啊？婉儿，你这句话的意思是，这首曲目是你的原创，侯玉瑶抄袭不成，却反咬一口。此曲名为《青花瓷》，婉儿知晓姨母喜爱瓷器，故创作此曲，准备献给姨母。侯清婉，你不但剽窃我的歌曲，还在这里颠倒是非。好，你不是会唱吗？此类型的歌曲，玉瑶还有很多，我就不信你每首都会唱。什么？他竟然有很多曲这种前所未有的旷世杰作？真的假的呀？这么厉害，这么厉害啊！悠远，又区别于传统的戏曲之中，真是妙啊！果然又是一首编曲新颖、前所未有的曲目，不知婉儿这次……侯清婉，你怎么突然沉默了？接呀，继续往下接呀！接不出来是吧？我今天可要靠这首歌证明，你就是抄袭者。妹妹，你我本是姐妹，非要闹得这么难堪吗？哼，少废话，接不上来开始打感情牌是吧？没用，今日你要是接不出来，你就是抄袭者。长春又如何？白骨青灰借我。接上了，接上了！婉儿会唱，婉儿接上来了，怎么可能？你又会唱？是浮萍人看烽火燃山河，违背未敢忘忧国，哪怕无人知我。这到底怎么回事啊？玉瑶唱的2首曲，今晚都能接上，再这样下去，玉瑶可就越抹越黑了。朕算是看出来了，这婉儿刚刚不是不会唱，她是念及姊妹之情，给玉瑶留面子呢。给玉瑶留面子，留面子，留面子。台下人走过，不见旧颜色。台上人唱着心碎离别歌，情字能落幕，他唱续一续来。别唱了！细幕起，细幕落，水时刻。我叫你别唱了！妹妹，我本不想唱，可你却步步紧逼，抄袭我的曲目，还上演贼喊捉贼的戏码。就算我们是血脉至亲，但我也绝不纵容你抄袭我的曲目，伤害我的人格。侯清婉，你闭嘴！别以为你抄袭我2首歌就可以颠倒是非，把抄袭的帽子扣在我的头上，想都别想。你的2首曲子婉儿都接上来了，你还有什么可说的？才2首而已，刚刚我说过了，此类歌曲玉瑶还有很多。侯清婉，你能保证每一首都能接上吗？妹妹，我劝你迷途知返，我们姐妹一场，真的没有必要这样。怎么怕了吧？
侯清婉，你能抄袭我2首歌曲，你能抄袭我上百首，你让我收手，凭什么？今天我侯玉瑶就让所有人都知道，你就是抄袭、剽窃、卑鄙无耻。侯玉瑶在这大殿之上大吵大闹，辱骂长姐，真是欠他！来人，给我拖下去！皇后娘娘，倘若侯清婉不是我骂的那种人，为什么她不敢接受我的挑战呢？难道她不是心虚吗？皇后娘娘，您务必生气，婉儿答应便是。妹妹，我真希望你后面唱的每一首我都接不上。我希望你能有自己创作的作品，而不是一直抄袭我的。你现在说的好听，给自己找借口没用。如果你今天接不上我的歌，你就是抄袭、剽窃。那如果我接出来呢？如果你能接上，我就告诉大家是我抄袭，在大殿外跪上3天3夜。好，侯清婉，这些歌曲你怎么可能接上？抄袭的罪名你背定了。好，既然你们俩已经商量好了，凤鸣文宣，明日继续。姐姐，我马上就要表演，等会儿接不上，你可不要哭哦。看二小姐那么自信，看来大小姐8成是接不上了呀。接不上，那大小姐就是抄袭者。做出如此失心失德的事儿，即使有皇后撑腰，想进入皇室，怕是也难喽。谁真谁假还尚未确定，2位大人瞎凑什么热闹？这首歌你怎么还会？妹妹，看来你不止抄袭了我2首曲目。不可能，我脑中的歌侯清婉不可能都知道，我不信她都能接得上。你怎么可能都接得上？我不服！一刹那，徐徐绿音符，光阴宫阙，坐问今夕是何年？清湖轩，几无灯火在，何处长眠？这繁星映珠天，血浸染万千华光中，生死不堪，此去红尘一眼，朱颜改，怎不见枯黄？昔日璀璨，却醒来作壁上光。怎么回事？玉瑶不是穿越者吗？怎么她唱的曲目清婉都会唱？如此一看，连我都怀疑玉瑶是抄袭清婉的作品了，更别提他人了。
几首曲子过去了，妹妹唱的都是抄袭我的曲目，难道妹妹连一首独创都没有吗？一模一样，真的就是啊，怎么一模一样？不会真是抄袭吧？就是啊，是这种，怎么一模一样啊？不可能，我的歌侯今晚不可能全部都会唱。海下一曲离乱，楚歌生四方。汉北此曲引剑，雪落凝寒霜。难舍一段过往，愿今有何妨？与你魂归之处，便是苍茫。我提笔不为离愁，只为你转身回眸。心事把自己弄丢，淋湿在阁楼。我提笔不为深处，目送你眉依旧。那年温柔，谁能用一生守？手化成雨，右手成翩翩。我是在云上，我是在云间，愿随你用一粒微尘的模样，在所有城市浮现。左手那些年，右手放下你，何彰显你全部悲伤会心间，一出手，你是我。太好了，太好了！哈哈哈哈哈！玉瑶，为什么？你为什么会唱这些歌？你到底是谁？我是侯府嫡女，你的姐姐呀。侯玉瑶，上一世你借助穿越女的身份，在皇家盛宴上风头出尽，舞蹈、歌词、诗词都广为流传。我虽不喜欢你的人，但那些作品我甚是欣赏，便将其烂熟于心。如今想来，真是惋惜。否则，我怎敢利用你的东西让你入局，损你名声？不可能，我今晚不可能唱这些歌。你不是侯今晚，你不是侯今晚，来人，拦下他！你不是侯今晚。侯玉瑶，几经证明都能验证，是你抄袭了婉儿，但念在此次乃皇室家宴，朕就按照你所说的，到大殿之外跪上3天3夜，好好反省反省。带下去吧。放开我，我自己会走。侯今晚，来日方长，我们走着瞧。这个侯今晚怎么会这么多现代歌曲？一定是乐师，是他们提前把我的乐谱给了侯今晚。黑幕，都是黑幕！凤鸣文会乃我皇家盛事，朕绝不允许此类抄袭事件再发生。是。歌舞类，接下来该哪位贵女表演了？宣吧。今晚姐姐才艺超群，吾等甘拜下风。如此也好。婉儿姑娘，她的表演可以说是灵动可爱，创意非凡。那朕就做主，把今年的行首赐予她。大家可有异议？今晚小姐实至名归。恭喜清婉小姐。谢皇上。李公公，继续吧。诺。
凤鸣文会歌舞类到此结束，诗词斗艳现在开始，有请出题人李太傅入场。微臣见过皇上、皇后娘娘。太傅啊，今天在座的都是皇室子女，你可得拿出点真本事啊，切不可手下留情啊！是，皇上放心，老臣定当竭尽全力。众贵女出列，行礼。见过老师。那老夫可就要开始了。第一回合嘛是对对子，第二回合是出选题作诗。诗词对对子作诗。侯清婉，歌舞上你算计我，但是这诗词我脑海中可是有上百首，从未透露。我看这次你要怎么拦我？各位小姐听好了，春风拂柳绿，秋雨染枫红。好，早就听闻清婉小姐自幼喜爱诗词，天赋异禀，今日一见，果然如此。老师您过奖了。梨花院落融融月，柳絮池塘淡淡风。落木千山天远大，澄江一道月分明，三山半落青天外，二水中分白鹭洲。看他平时大大咧咧，没想到竟还是才女一个。也对，潜心学习，在凤鸣文会当上行首，总比整日缠着我更有机会当上太子妃。侯清婉，为了追本王，你真是花心思了。山静晨清，水参如是观。天高云浮，月欲本来心。好，哎呀，哈哈，看来老夫非得拿出点看家的本领，才能难住清婉小姐呀。老师，您谦让我。看此情景，大小姐今日拿走2个行首，势在必得，真是恭喜侯大人了。这国丈之位，恐是稳妥了。王大人见笑了。当了国丈又如何？被沈家和皇后压着，哪有我出头之日？还是得指望玉瑶，她是穿越之女，能助我成为一国之相，掌握实权。可如今她跪在大殿之外，还有机会拿到行首，成为太子妃吗？海水潮，朝朝潮，朝潮朝落。众贵女，可否对出？清婉小姐，可否对出呀？恕清婉才疏学浅，对不出老师的对子。此对子，当真无人对出吗？浮云掌，长长长。长掌长香。好，对得好。殿外何人作答？韦太傅是小女侯玉瑶，刚才犯错，被皇上在门外罚跪。看到此对无人对出，一时失态，才对了您的对子，请皇上恕罪。没想到侯大人二女儿竟如此有才，皇上，微臣不知侯府二小姐所犯何错，但既然对上了老夫的对子，皇上不妨让她先行入殿，与老夫对上一对，再去受罚。既然太傅都说话了，那就选玉瑶丫头进来吧。皇上，这皇后，一个诗会而已，有才之人皆可以上来切磋，我想婉儿姑娘也不会介意的，对吧？清婉自然不会介意，当然不会介意。侯玉瑶，我可一直等着你上钩呢。选玉瑶小姐进殿。侯清婉，这一次我要在这殿上扬名立万，
将你永远踩在脚下。玉瑶见过老师。刚才对子可是你所对出？是小女所对。幸好之前在网上刷到过这副对子，当时觉得好玩，记了下来。侯府真是出才女啊，甚好甚好。老夫再出一副对子，若姑娘还能对出，为师甘拜下风。老师请出题。上百首诗词，不管他出什么题，总有一句应该能用上。天上月圆，地上月半，月月月圆，逢月半。这死老头出的什么题啊？记得那么多诗词，好像没一个能用得上。玉瑶小姐，想好了吗？老师，玉瑶心中也有所想，只是我刚刚看姐姐玉瑶回答，估计是姐姐先想出来的，那就姐姐先请吧。侯玉瑶，那么好的表现机会，你怎么会让给我？还不是因为自己想不出来，想让我替你化解这难题？做梦！妹妹，你误会了，此题难度颇大。今晚不会。他不会，其他人更不用说了。怎么办？我也不会啊。不知其他贵女可否对得出来呀？既然姐妹们都对不出师傅的对子，妹妹，你也别藏着掖着了，赶紧说出你的答案吧。姐姐别急，我马上就说。我记得春雨前过年时，邻居家的对联好像能跟老师的对上。不管了，先用上再说。玉瑶小姐，老师，不知今日年尾，明日年头，年年年尾皆年头，可否对上您的对子呀？果然这一世，他最终还是用了这句应对。好，甚好！玉瑶丫头果真是才女啊！不知道玉瑶姑娘除了对对子，命题作诗如何？在这方面是否也有造诣啊？哼，还真被我闯上了。最难的对子都过去了，命题作诗，脑子那么多诗词，还不是信手拈来？小女不才，愿意一试。好，那接下来就进入命题作诗环节。这第一题嘛，就以即将到来的春天为题。春天，好雨知时节，当春乃发生。随风潜入夜，润物细声。太好了！春雨夜悄无声息地滋润着万物，来证明这春天无私的奉献。好，太好了！没想到玉瑶丫头在诗词上竟然天赋异禀，侯府真是出奇女啊！怎么办？这一局婉儿完全处于劣势，风头全让侯玉瑶给抢了。得意吧，侯玉瑶，只有把你捧上云端，才能让你跌落谷底。这第二题嘛，以明月为题，开始作诗。离人无语，月无声，明月有光，人有情。别后相思，人似月，云间水上，道层层。哎呀呀，这前两句每一句都有人和月，人和月交织描绘在一起，字体工整又复杂。婉儿，你与玉瑶的水平不相上下呀。我一穿越过来的，脑中可是有上百首经典诗词，怎么能让侯清婉跟我相提并论？老师，关于月的诗句，玉儿还有许多。什么？能想出几首？啊，可否全部说出，让老夫欣赏欣赏？那老师，你可得找人记录下来，否则我的诗句太多，怕您记不住了。侯玉瑶，太傅负责凤鸣文苑诗词类数十载，从未出现过记不住学生诗词一说。你目无老师，空有奇才。皇后娘娘，你实属是误会玉瑶了。玉瑶想找人记录下来，实在是因为我的诗太多了，并没有不尊重老师的意思呀。微臣相信玉瑶姑娘，也想看看这玉瑶姑娘
到底能写出多少有关于明月的诗句？还请皇上派人记录。侯玉瑶，既然太傅都替你说话了，那朕就给你找人。但是，朕如果把人找来了，你所非所说，在这儿戏弄大伙儿，你可别怪朕，定你重罪。玉瑶遵命。微臣笔墨已准备好了，玉瑶小姐，可以开始了。床前明月光，疑是地上霜。举头望明月，低头思故乡。侯玉瑶，剧本我早就给你写好了，接下来就是高潮了，你可要好好的展现给众人看。独坐幽篁里，弹琴复长啸。深林人不知，明月来相照。如此短的时间之内，竟能连续创作2首佳作，玉瑶小姐的才情真非常人所能比呀！明月别枝惊鹊，清风半夜鸣蝉。稻花香里说丰年，听取蛙声一片。凤鸣文社开创了10余载，还是第一次看到此番场景。如此下去，恐怕就要载入史册了。哎呀，我家玉瑶果然是穿越之人，此等佳句信手拈来。看来我的选择没错，以后玉瑶定能实现我宏大的抱负。春花秋月何时了？往事知多少？花间一壶酒，独酌无相亲。举杯邀明月，对影成3人。戍鼓断人行，边秋一雁声。好，这个好。露从今夜白，月是故乡明。诗仙下凡，诗仙下凡呐！老夫真是自愧不如啊！春风又绿江南岸，明月何时照我还？快了，快了，高潮马上就要来了。人有悲欢离合，月有阴晴圆缺，此事古难全。但愿人长久，千里共婵娟。到了，就是这一首。等一下，这首诗我怎么好像在哪儿看过？什么？这不可能，不可能！没错，此等佳句我肯定看过，怎么可能记错？这首诗不止被你读过。但愿人长久，千里共婵娟。这是哪位诗人写的？真是太好了，怪不得你要把它放在第1首呢。诗人的名字已经标在诗的下方了，这后面的诗与之相比也不分上下。不信你往后看，这本诗集要在皇家盛宴的前一晚上放出。我猜很多人读了第1首都会为之赞叹，细加品味。后面的诗词我保证不了能广受传播，但这第1首必定会家喻户晓。把这首诗放在第1位，不过是想让侯玉瑶尝尝从云端摔下的感觉罢了。这本诗集堪称绝世之作，我们书铺啊，再免费帮您印刷2万份，总共3万份，定让这本诗集广为流传。不瞒太傅，这首诗我也读过。明月几时有？把酒问青天。不知天上宫阙，今夕是何年？我欲乘风归去，又恐琼楼玉宇，高处不胜寒。起舞弄清影，何似在人间？转朱阁，低绮户，照无眠。不应有恨，何事长向？天时远，人有悲欢离合，月有阴晴圆缺。此事古难全。但愿人长久，千里共婵娟。我想起来了，这首诗是一个叫做未来者的诗人所写的。不可能，不可能！你们怎么可能知道？侯玉瑶，你不是说你的诗都是现场自创的吗？啊？那为什么现场这么多人都已经听过了？啊？你一而再再而三的欺君，你是不是不要命啊？侯玉瑶，你不是说你的诗都是现场自创的吗？那为什么现场这么多人都已经听过了，你一而再再而三的欺君，
你是不是不要命了？陛下，玉儿不敢。但是这个诗真的是我创作的，他们怎么可能知道？你还嘴硬！太傅何大人，还有其他几位大人，包括这几个丫头，在你之前都读过这首诗。你说这首诗是你现场自创，难道是他们集体撒谎害你不成？皇上明鉴，老夫负责凤鸣文化诗词类数十载，一向公平公正，爱才惜才。刚才玉瑶小姐的前几首诗，老夫确实是自愧不如。可这最后一首诗，你为何把别人写的硬说成是自己写的呢？不可能，这就是我自创的。侯清婉，又是你，是不是你买通他们，故意陷害我？侯玉瑶，你之前风头出尽，婉儿可一句话都没说，是你自己品行不端，被人戳穿，你还在这诬陷婉儿，真是可恶至极。妹妹，从你再次进殿以来，我听到你的诗词便自愧不如。为了不影响你的发挥，我未曾说过半个字。你为什么要把这莫须有的罪名安到我的头上？玉瑶姑娘，你多少位侯府贵女，说话怎能如此没有分寸？老夫一生清明，岂可能被他人收买？再说你这首诗有这么多人读过，难道都如你所说，被清婉姑娘所指使吗？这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侯清婉难道也穿越？不可能！如果他也知道这件事情，那刚刚他必定会抢在我前面念出这些诗句。到底是怎么回事？玉瑶，你快说这到底是怎么回事？不对，你们不是说看过这首诗吗？那你们告诉我，在哪儿看到的呀？在这儿。昨日有幸得到这本诗集，甚是喜爱，所以我便随身携带。现在正好，我拿出来让大家都看看，这首诗是你现场创作还是抄袭？不可能，这诗在这个时代根本就没有。我不信会有印刷成册的诗集。皇上，这是雅香书铺昨日刚发行的一本诗集。刚才玉瑶小姐最后做的那首诗，正是这本诗集的第一首，请皇上过目。不可能，不可能！侯玉瑶，戏该结束了，你也该完了。侯玉瑶啊，侯玉瑶，朕万万没想到，你的最后一首诗就是抄袭这本诗集的，包括你以前做的每一首诗，还有那个对子，这本诗集里都有。这怎么可能？没错，就是这本册子。昨晚书铺派人送入我府中，因为太忙，所以只看了第一首。床前明月光，疑是地上霜。春花秋月何时了？往事知多少？不可能，不可能！不可能！我的诗纸上面怎么可能会有？不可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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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侯玉瑶，你疯了！在这大殿之上，岂能容你放肆？来人，把他给我摁住！放开！不要！放开我！侯玉瑶，扰乱文会，欺君辱臣，失心失德，取消其参加文社的资格，今后永远不能再入皇室。敖正廷，派人把他带回府去，降为平民，禁足1年，不得入侯府宗谱。不要，皇上，玉瑶是冤枉的，玉瑶是冤枉的。皇上，玉瑶从小颠沛流离，受尽疾苦，如今回到侯府，受此一罚，名声扫地，他还怎么活呀？还请皇上从轻发落呀！侯正廷啊，侯正廷，
如果侯玉瑶凡人一个，你还会如此冒险为他求情吗？恐怕也会如对我一样，将他赶出家门吧。说到底，还是你最狠心。哼，侯正廷，你教女无方，恃宠而骄，使其在大殿之上戏耍重臣。朕没有治你的罪，依然是给你面子。你若再替他求情，朕连你一块罚。带下去。皇上，玉瑶是冤枉的，玉瑶是冤枉的。哎，朕万万没想到啊，同是侯府之女，与婉儿相比，那玉瑶丫头她怎么那么差劲呢？太傅啊，那这诗会的行首，是不是也是婉儿的了？是，结合刚才表现，这行首非清婉小姐莫属啊。婉儿喜得双行首，朕要再不松口，恐怕是难以服众了。侯府嫡女侯清婉才情着重，贤良淑德，今又喜得文惠的双行首，如此佳人得配东宫，此乃三善佳选。朕特赐婚于太子，以成佳偶，共襄大业。谢父皇赐婚。婉儿，婉儿，朕将你赐婚于太子，你不乐意吗？顾景玉，上一世你联合侯玉瑶害我惨死，我怎会愿意？婉儿一直倾心于太子，她怎会不愿意呢？是吧，婉儿？这婚毕竟是皇上所赐，就算不愿意，也得有个理由。侯玉瑶一心想攀附太子，必不会善罢甘休，我何不利用他？婉儿愿意，谢皇上赐婚。装什么矜持？纠缠我那么久，费那么大的功夫，还不就是为了这一天？如此也好，毕竟你身后有沈家，还有皇后，他日定能助我顺利登基。上一世，侯玉瑶得到行首，但并未赐婚给太子，那他们是什么时候勾搭上的呢？侯玉瑶又是利用什么东西，让太子甘愿伙同他害我的呢？等回侯府，我便要一一查明。你说什么？太子明日来府上？没错，太子自从与清婉订婚之后，清婉就从来没有找过他。皇后娘娘担心两个人出什么问题，明天特地带太子前来探望。他不是一直缠着太子吗？得到了就欲擒故纵，这个贱人！哎呀，现在不是置气的时候，你快想想办法。明天太子来了，你怎么办吧？我打算告诉他，我是宠儿，能助当上皇帝。嘘，你现在告诉他，他能接受吗？没时间与不顾来了。我现在怀疑，除了我，还有其他穿越者。你说什么？那本诗集里根本就不是这个朝代的诗。我撕毁之前，看到每一页下面都写着一个名字。未来者。我猜，这个未来者一定和我一样，也是从未来穿越过来的。你说的那个人是清婉？应该不是。虽然他和我跳了一样的舞，唱了一样的歌，但我敢肯定，一定是靠他的势力在我身边安插的眼线。那本诗集却与他没有关系，否则在诗会上就不会一首都不用的。那我们得抓紧行动了，万一让这个人捷足先登，我们就什么都没有了。太子对他不冷不热，如今答应了皇上的赐婚，一定是觊觎他身后的势力。只要我告诉他，我有更高的利用价值，他一定会和我合作。那，你准备怎么做？前几日我把自己关在房中，做了一样东西，太子爷看到之后，一定会爱上他的。什么东西啊？什么东西能让太子一眼便会爱上？属下并未看到。经历过凤鸣文社一事，侯玉瑶清除了所有下人，
吃饭都是老爷亲自给他送去。如今除了老爷，他谁都不让进去。即使不在屋内，他也是要房间紧锁。这样啊，其他时候都可以锁上，可明日上一世侯玉瑶可是在他的院中弹奏了一种这个时代没有的乐器，吸引了太子，所以明日他必定有一段时间是大门敞开，不在屋内。明日侯玉瑶有一段时间就不在屋内，到时候你就从后窗爬进去。是。侯玉瑶，你不是想去勾引顾景玉那个人渣吗？那姐姐便助你一臂之力。婉儿，如今你与太子已经订婚，在府中无事，就应该多到太子府中走动走动，让太子呀带你熟悉一下宫内各处。姨母，太子殿下没有邀请婉儿，婉儿也不敢冒昧前去打搅。婉儿，你这话是不是说的有些生分了？之前本王也未曾邀请你，你不是也去过几回？那以前婉儿只当是去各个寝宫玩耍，可如今身份有变，婉儿理应多加注意才是。婉儿所言甚是，姑娘家的还是矜持一些为好。既然这样，那以后太子便主动些，这样两人的感情才能更好啊。儿臣遵命。福清府，之前我勾勾手指，你便像狗一样跟上，如今在这装什么矜持？啊，皇后娘娘，微臣私藏了些字画，想请太子一起欣赏，不知可否？去吧，我呢正好也想跟婉儿和妹妹一起叙叙旧。哎，儿臣先行告退。太子请。姨母，这些年来，婉儿付出这么多的努力，在凤鸣学社拿到双行手，太子对我好像也如往常一样冷漠。唉，太子并非姨母亲生，有很多话姨母也不好直说。但婉儿放心，婚约已定，感情啊以后会慢慢培养起来的，你切勿着急。这么多年，婉儿都捂不热太子的心，想必太子已心系他人。若果真如此，婉儿愿意退婚。只要太子殿下幸福就行。太子已经在大殿上答应了婚约，怎么可能另有他人？你就不要再胡思乱想了啊！顾景玉，等一下我就让众人都看看你的真实面目。太子，书房还在前面。书房还在前面。太子殿下，书房还在。想把我唱给你听，趁现在年少如花，花儿尽情地开吧，装点你的岁月，我的炙热。
你们先聊，我去吩咐后厨做点点心。还是婉儿贴心，去吧。小姐，属下看见了二小姐房内的东西。是什么？属下也不太清楚，但属下在四皇子身边做贴身护卫的时候，曾抓过一批海外倭寇，在他们身上搜到了一本书，书中记载一种西洋武器，称为点火枪，点火即可发射，可穿透铜墙铁壁，跟二小姐那种东西非常相似。若真如书上所记，确实能让太子一眼爱上。此事切勿声张。还有，我让你在上面撒药粉，你放了吗？小姐放心，此药粉无色无味，属下已经放在隐秘的地方，他们必然不会察觉。不错，找翠儿领赏吧。是。父亲，你就让我回去吧。姐姐，你身为侯府嫡女，居然私通外人，侯府的脸都被你丢尽了。父亲已将你逐出侯家。侯玉瑶，顾景玉，这一世我也让你们尝尝在众人面前出丑的滋味。最最亲爱的人啊，路途遥远，我们在一起吧。这是何种乐器？为何如此委婉动听，沉醉迷人？啊，回太子殿下，这是小女发明的，取名叫做吉他。没想到二小姐还有如此才能。侯大人，我们还是去书房看画吧。哎，太子殿下，玉瑶还发明了许多东西，你要不要再去看看？姨母，太子已经过去多时了，不会是不想见婉儿，先行回宫了吧？婉儿，太子殿下不是不懂规矩之人，一定是看画太过沉迷，忘了时间。这眼看着天都快黑了，婉儿还没跟太子殿下说几句话呢。这个侯正廷，太子好不容易来府中一趟，但太子看什么画呀？我看他就是故意的，本宫早就看出来，他呀就是偏心侯玉瑶那丫头。走，姨母带你一起去找她。谢谢姨母。这男女有别，本王不方便到姑娘的书房之中。如果姑娘有什么稀奇之物，不妨拿到院内。太子殿下，此物不便拿到院内，但是玉瑶敢保证，只要殿下看一眼，你就会爱上它。太子殿下不用多虑，有老臣在，旁人自然不会说什么。那还是劳烦玉瑶姑娘带路吧。不知东西在哪里？太子殿下，请看。估计是放久了积灰了。此乃何物？这是什么？太子莫慌，这是玉瑶自己发明的，叫手枪。只要用它对准敌人的要害，扣动扳机，就能要人的命。此物如此厉害，你是如何发明的？太子殿下，实不相瞒，玉瑶不是这个朝代的人，我是从未来穿越过来的。像这种发明，还有先进的技术，玉瑶还会很多。只要太子愿意给我机会，玉瑶愿助太子君临天下。你在说什么？太子，玉瑶说的都是真的。只要有这把枪，天要生产，还怕我打不赢的仗吗？玉瑶，皇后娘娘还在侯府，今天到此为止。太子殿下，跟我出去。太子殿下，改日再续。
声响。哎呀，哎呀，皇后娘娘就在侯府，这时万万不能被她给撞见了啊！姨母，这前面就是父亲书房了。皇后娘娘，您怎么来了？父亲，您怎么会在这儿？还不是你霸着太子不放，故意不让婉儿和太子接触，我只好亲自来找了。太子呢？太子还在书房看画呢。什么？你邀请太子来看画，却独留他一人？侯大人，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不懂规矩了？皇后娘娘教训的是，我不该让太子独自一个人，我这就去陪同他啊。父亲，不过您为何会出现在妹妹的庭院？妹妹呢？皇后娘娘在此，妹妹理应出来行礼才是。是啊，赶紧让玉瑶出来行礼。玉瑶前几日在大殿上犯了错，我把她关了禁闭，皇后还是不见得好，以免生嫌弃。就算你再关她的禁闭，见了本宫也该跪拜。去，让她出来。皇后，这什么声音？何人在里面？皇后娘娘，还是不去的好。何正廷，你算什么东西？竟敢拦本宫的路！滚！你们给我停下！母后恕罪。贱女，说，是不是你勾引的太子？不是，是他勾引的儿臣，不关儿臣的事儿。太子，请你说话前想清楚了。太子，实不相瞒，玉瑶不是这个朝代的人，我是从未来穿越过来的。像这种发明还有先进的技术，玉瑶还会很多。只要太子愿意给我机会，玉瑶愿助太子君临天下。此物一下就能致人死亡，威力巨大，怪不得太子会一眼爱上，并为了他如此包庇侯玉瑶。景玉，母后问你，到底是不是侯玉瑶勾引你的？不是，是儿臣对玉瑶一见倾心，不是玉瑶勾引的儿臣，是儿臣与玉瑶情到深处才会。闭嘴！侯玉瑶是什么人？他是个失心失德之人，他这一生都不可能进到皇室。玉瑶不在乎，我不要名分，我只要和太子哥哥在一起。你也配？果然是外室之女，侯府有你，真是家门不幸。侯正廷，你偏袒他，不顾侯府的声望可以，但是婉儿还在侯府，我不能不管。来人，侯玉瑶勾引太子，秽乱皇室，把他给我拖出去，乱棍打死！不要！太子哥哥，你救救我！皇后娘娘，玉瑶和太子是两情情愿，并不勾结，罪不至死啊！太子，救救我！不救我的话，你会后悔的。母后，求求你放了玉瑶，都是儿臣情不自禁。玉瑶她拒绝不了啊！要打你就打儿臣吧。太子，你可是太子啊！为了一个失心失德的荡妇，你把皇家的脸面都丢尽了。皇后娘娘，乱棍打死实在严重，不如交给微臣，微臣以家法处置，长则务实，您看行吗？侯大人，现在想起来管教，晚了。景玉，本宫费心助你登上太子之位，你可要珍惜今天的一切。倘若你再为他求情，本宫就当没收留过你这么个儿子。母后，不要啊！还愣着干嘛？把这个女人给我拖出去！太子殿下，你快想想办法救救我！给我停手！太子，你果真要忤逆本宫？青婉，我知道你现在一定很生气，我与玉瑶真的只有这一次，你替我和母后好好求求情，我日后一定好好待你，如何？敢问太子，若我和玉瑶之间只能选择一位，你选谁？你又何必执着于此？我已经应允了父皇的赐婚，给了你太子妃的身份，你还想要什么？我是太子，做不到一生一世一双人，
那依殿下的意思是，你给的已经足够多了，是婉儿不知足了。秦婉，你从小到大就嚷着嫁给我，我已经满足了你需求了，你还想要什么？更何况玉瑶是你的妹妹，你与她相伴，总好过其他人吧？是啊，玉瑶是我的亲妹妹，我怎么能跟她争呢？这太子妃，我不当了。啊！我要与你退婚。你说什么？你听好了，我要与你退婚。明日我便会去觐见皇上，让皇上收回你与我的婚约。婉儿，姨母知道你现在非常伤心，但你放心，姨母定会替你好好罚他们，给你出气。你退婚的话，就不要再说了。秦婉，你从小到大就黏着我，怎么会说离开就离开？你说退婚，不过就想引起我的注意力罢了。好，我现在就把一半的感情给你，你快跟母后求求情，赶紧解决此次事件。你看着我如此狼狈，你不心疼吗？谢谢殿下的垂怜，你那一半的情感还是留给妹妹吧。我侯清婉不稀罕。侯清婉，太子殿下已经让步了，你少在这里不分是非，给我闭嘴！姨母，婉儿之前对太子专情，是想殿下心无他人，婉儿还有希望。可现在太子心有所属，婉儿也不必强求。婉儿甘愿退出，让太子与心爱之人双宿双飞。婉儿，你好，既然你执意与本王退婚，那本王就依你。只是你以后别后悔。都怪你这个贱人，还等什么？给我拖下去！我看谁敢！你这是为了侯玉瑶要忤逆本宫吗？没错，母后要打死玉瑶，先打死儿臣。你，姨母勿气，既然殿下心系玉瑶，姨母就给殿下一个面子，放了玉瑶吧。婉儿，姨母这是为你不甘呐！这个贱人不死，本宫实在难以解气。姨母，婉儿知道您替婉儿不甘，婉儿心中也有气，但这太子毕竟是太子，他都愿用自己的性命来护玉瑶，那咱们总不能连太子也……可本宫实在是……这死罪可免，活罪难逃。如果姨母实在有气，就让太子陪同玉瑶各掌50大板，要他们半条性命，这样你也好向皇上交代，不是？婉儿，姨母总觉得你变了，但是姨母喜欢这样的你，婉儿也喜欢这样的自己。既然婉儿为你们求情，那我就看在婉儿的面子上饶了你们。但是死罪可免，活罪难逃。太子顾景玉、侯玉瑶各自杖责50。皇后娘娘，50大板，人半条命就没有了，还请娘娘三思啊！侯正廷教女无方，纵容妻女勾引太子，秽乱皇室。考虑其年事已高，杖责20，全部都给我拖出去！皇后娘娘，不可呀！给我打！侯毅，我退婚，让玉瑶坚定选择你，让你们2人永远俗死，你还满意？顾景玉很快就会知道，你所谓的帮他，其实是害他。婉儿，你当真要与太子退婚吗？没错，我喜欢太子数余年，太子都不为所动，只见玉瑶一眼，却甘心为他死，如此差距，婉儿实在没有继续下去的必要了。婉儿，为娘
怕你后悔啊。姨母、母亲，放心，经历此事，婉儿已经释然，更不会伤心。往后，婉儿会好好做自己，强大自己，好好孝顺母亲、姨母还有祖母的。当初要不是你看上顾景玉，我怎会认他做儿子，扶他当太子？如今他却如此这般忘恩负义，令婉儿伤心。姨母定不会让他好过。之前是婉儿不懂事，要姨母还要母亲操心了。往后，婉儿谁也不嫁，只愿意侍奉在姨母还有母亲身边。婉儿这说的是什么话？爱错一个人没关系，咱们再寻良人就行了。可如今玉瑶一事，侯府声誉定会受损，也必定会牵连到婉儿。再加上与太子退婚，恐怕……怕什么？错在于太子，皇上有愧。这皇室与你适龄的男子，自然让你优先挑选。姨母，非要挑选啊？不嫁不行吗？你已经到了适婚的年龄，岂有不嫁的道理？姨母沈家都是你的靠山，你随心挑选就行。好，婉儿定会好好挑选。那姨母就放心了。天色已晚，你也赶紧休息。姨母，婉儿在御窑房中捡到一个物件，不慎扣动这个扳指，却打穿墙面，威力巨大。婉儿在想，如此危险的物件，是否要移交给皇上？此物是在御窑房间捡到的。那不是侯玉瑶的，就是太子。这么小的东西，威力那么大，太子一直护着侯玉瑶，定是与这东西有关。太子有这么强悍的武器，却隐藏不报，恐怕此事事关重大，婉儿切记保密。等我回去交由皇上处理。顾景玉，因为侯玉瑶，你这太子之位，恐怕是要坐不稳了。逆子！父皇息怒！哼！刚刚跟婉儿订婚，竟然跑到侯府，与一个失心失德之人做出如此龌龊之事，皇家颜面都被你丢尽了。臣知错了，臣知错了。知错？你当着众人的面维护侯玉瑶的事情都传遍了，你若知错，为何如此的维护他呢？儿臣也是情不自禁，并非故意而为之啊。情不自禁，为情所困。哼！你作为一个太子，竟然被一个失德失心之人迷惑了你的思绪，朕以后的江山如何敢交付于你？啊！以朕看呢，你这个太子，我送也罢。父皇不要啊！儿臣也是人，也会为情所困。和玉瑶之事，儿臣也未做过其他错事啊。哼，你是未做错过其他事情，但却在临门一脚的时候，你却如此偏执。你的太子之位是怎么来的？你心里没数吗？啊？皇后，沈家，连朕都要敬她3分，你倒好，做出如此荒唐之事，负了婉儿，白白丢失了2座靠山。儿臣依附他人得到江山，始终不是儿臣的。儿臣想靠自己得到江山，将父皇江山发扬光大。你这话什么意思？啊？难道在你的心中，朕的江山不是自己的，是他沈家的，是皇后的？儿臣不敢。父皇一直英明神武，他人就是有那个心思，也不敢。闭嘴！皇权之争，哪个君王能无依靠而君临天下？
啊，你以为你是谁？你失去了婉儿的联姻，恐怕你连太子之位你都坐不稳。你想君临天下，啊，靠的是什么？难道说你的心中已经有了以托之人，而朕不知道？儿臣不敢，儿臣对父皇直言不讳，绝无二心。父皇明鉴啊！那朕问你，这个是什么？亲婉姑娘，皇上正在训斥太子，您且在此等候。等皇上好了，老奴就请您进殿。有劳公公。诺。那，告诉朕，这个是什么？这东西定是那日场内混了，皇后趁机拿给父皇的。父皇如今已经发现了这支手枪的威力，这该如何是好？说呀，这是不是你的？万一让父皇知道侯玉瑶是穿越之人，父皇要么用来稳固皇位，要么就会毁了玉瑶，以防他人用之。这样的话，我唯一翻身的机会都没有了。所以，我一定不能让父皇知道这手枪是玉瑶做的。说呀，到底是不是你的？到底是不是你的？顾景玉，现在不承认点火枪是你的，或许还有转机。但如果承认了，是我的。那你告诉朕，这个东西是从哪儿来的？是儿臣在集市买的。父皇，您知道自古民间出高手，集市买的？在哪个集市买的？从哪个人手中买的？去找到这个人，把他带到大殿之上，亲手给朕做出一把来。什么？是没听清，还是压根儿就没这个人？你所说的在集市上买的，是在骗朕？是在欺君？儿臣不敢，儿臣只是拿来玩玩，早已忘记是谁买的了。顾景瑜，父皇息怒！这个武器的威力，朕已经试过，50米之内就能射杀致人死亡，轻巧一拿。这要是放在军事上，那是大有用途啊！你现在却告诉朕，只是用来玩玩。太子，朕不是傻子，你到底拿它用来做什么？难道朕猜不出来吗？儿臣没有，儿臣只是买来玩玩。少废话，顾景瑜，朕最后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这东西到底是哪儿来的？李公公，本王有关乎于我朝安危的军事机密，需要立刻向父皇禀报。劳烦李公公禀报一声。请晋王在此等候，老奴这就进殿禀告皇上。皇上，启禀皇上，四皇子星夜回朝，说是有关乎我朝安危之大事，需要立即向您禀告。给朕滚到一边去，好好思考朕的问题。宣晋王进殿。有劳晋王了。千婉小姐哪里的话？本王此去是为了国家，为了我自己，与千婉小姐无关。那日婉儿句句真心，婉儿所说，必定说到做到。上一世，靖王明着暗里帮了我很多次，甚至将自己的贴身侍卫都故意打发给我做了属下。可当时的我眼里就只有顾景玉，他多次被伤，心灰意冷，申请去沿海保卫边境，一走就是3年，从未回过。可没想到，前日我一纸书信，
他竟快马加鞭，秘密回来，如此情深，这一世我绝不能再辜负了。靖王，婉儿来了。靖王，是婉儿脸上有什么东西吗？没事，本王只是看到你，想起了很多以前的事情。过去的事情都过去了，我们只管向前看。对。靖王，这次突然邀您回来，是婉儿有一事相求。你说便是。听玉林说，他曾经做你贴身侍卫，跟你一同攻打倭寇时，在倭寇书上发现了一种叫做点火枪的兵器。玉林跟你说这个干什么？我与皇后娘娘等人一同发现，我妹妹与太子私会时，在他们屋里发现这个兵器。你说什么？太子与你妹妹私会？这不是重点，重点是这样兵器，我们三个共同发现了。对于我来说，太子和你妹妹的事才是最重要的。你为他做了这么多，他却如此对你。无所谓了，反正我已经决定跟他退婚。退婚？婉儿，你爱慕了他这么多年，退婚，你舍得吗？你甘心吗？我当然舍得。我委屈了这么多年，也该有自己的生活。但我自然不甘心。我为他付出了这么多，他却负了我定不会放过他。你想怎么做？自我朝立国以来，东南沿海倭寇一直是我朝新患，法文上更是规定，如有与倭寇勾结者，更是株连九族的重罪。所以，你想让我把那本记载了兵器的书寄交给圣上，让他怀疑太子与倭寇勾结？不错。青婉，那我问你，其实你知道太子的那件兵器是从哪儿弄的？其实跟倭寇并无关系，对不对？是，我知道，但我现在无法告诉你。青婉，那你知不知道，为什么我一早便得到了那本书，但却一直未曾递交给父皇？我当然知道，靖王或许也在研究吧。这一旦交给圣上，那靖王便失去了一次君临天下的机会，所以今晚不会让靖王白白帮忙。所以呢，你能给本王什么样的报酬？不会是想要以身相许吧？没错，靖王帮了清婉的忙，将太子赶出东宫，那清婉定会选靖王作为夫君。侯清婉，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清婉当然知道自己在说什么。我愿意以身相许，并借助身后的势力帮靖王铸成大业。婉儿，那我问你，你想要嫁给我，仅仅是为了让我帮你，还是你明白了我的心意？之前是清婉不懂事，不知道你的好，但现在我想好好珍惜，请靖王给我个机会，让我们一起好好培养感情。足够了，清婉，你能这么跟我说，我已经很知足了。靖王，
青婉，我不希望你仅仅是为了让我帮你而受委屈。你放心，我会帮你的，但不需要你嫁给我。我不希望咱们之间的感情变成交易。靖王，我是真心的。婉儿，今天就当是我做了一场梦，如今梦醒了，我们就当从未见过。之前伤他那么深，短时间内他不信我，没关系。顾景轩，我们慢慢来，这一世我一定好好珍惜。此生我定不负靖王。顾景玉，靖王此去，你的太子之位算是做到头了。儿臣顾景轩参见父皇。起来吧。景轩，没有诏书，怎么突然就回来了呢？启禀皇上，儿臣在打击南方倭寇的时候发现一本书，事关重大，关系了皇家血脉，所以加急赶了回来。书？什么书？呈上来，让朕看看。陛下，这无非就是记载了一些兵器而已，没什么特殊的。没错，此书乃倭国将军的贴身之物，里面记载了西方的各样兵器，当然，其中我国也有大部产出，唯有一物乃西洋之物，名为点火枪。点火枪，点火即可射击，射程50米之内可射穿铜墙铁壁。景轩，你确定此书乃是南方倭寇之物？没错，儿臣从倭寇身上搜出此书，翻看之后大为震惊。此种武器杀伤力太大，万一被倭寇批量生产，后果不堪设想。所以儿臣连夜加急赶了回来，启禀父皇商议此事。景轩，你看此物，可是书中所描绘之物？这确实是书中记载的点火枪，父皇为何会有？太子，顾景玉，事到如今，你还不说实话吗？朕问你呢，这倭寇的东西你怎么会有？你是不是私自勾结了倭寇，想要叛国？不，父皇，儿臣没有，儿臣怎敢啊！那在景轩来之前，朕问你，这东西是不是你的？你是不是亲口承认说，这东西就是你的？是儿臣的，但绝对跟倭寇没有任何关系啊！没关系，那你跟朕说说，此物为何与书中描述的如此吻合？这也许是巧合。好，你说是巧合，那你告诉朕，你这个东西到底是从谁的手里弄来的啊？啊，你把那个人找过来，当场给朕做出来，那朕就信你没有勾结倭寇。父皇如此逼我，就是为了找到那个人，加以利用，更好的统治江山。不能将玉瑶供出来，走就真的完了。我忘了，我真的忘了，父皇。大哥，此物之前可从未出现过，如此之稀奇，其杀伤力巨大，一般人应该不会忘，更何况你呢，我亲爱的哥哥。是啊，景玉，景轩只是看到了书，就星夜赶回来跟父皇商量，而你见到了此物，你怎么会忘呢？啊，朕对你太
失望，太失望。父皇，儿臣冤枉，父皇。你还冤枉？就凭这本书，还有你这个兵器，朕就能定你勾结倭寇之罪。父皇，父皇，儿臣真的冤枉，儿臣真的冤枉。啊，念及你是当朝太子，朕也不会把此事昭告天下，让天下人耻笑我皇家出了你这么一个叛徒。李公公，臣在。你指太子顾景玉失德失仪，屡教不改，辜负朕之厚望，以失天下臣民之心。为安天下社稷，保黎民之心，朕决定从即日起废除太子之位，贬为郡王。诺。贬为郡王。顾景玉、侯玉瑶，你们完了。上一世，你跨时间长河而来，携千年灿烂文化思想，以先进技术为倚仗，我输得不远。但今世，你我所知相同，你便再无翻身之期。这九重宫阙里的每一个砖缝中，都浸着血。你一个生于承平之世的人，还不配在此落子。父皇，父皇不要啊！不要废了我！这一切都是巧合，儿臣真的没有勾结倭寇啊！大哥，既然你口口声声说没有勾结倭寇，那你就跟父亲实话实说，这武器你哪儿弄的？啊！我路边捡的。顾景玉呀，顾景玉，事到如今你还冥顽不灵。李公公，现在立刻拟旨，昭告天下，废除太子之位。诺。陛下，清婉小姐还在殿外等候，是宣她进殿，还是？皇后沈家的面子不能不给啊！朕本想着替你去跟婉儿说和，让你们赶快完婚，可是你太让朕失望了。此等良缘，你不配拥有。宣清婉小姐进殿。清婉见过皇上。婉儿平身。真没想到景玉做出如此伤风败俗之事，真是对不住你了。朕为了此事，已经废除了他的太子之位，为你出气。如此，你可满意？皇上，清婉是有些生气，但也只是想请皇上退婚。皇上，您因此事废了太子，清婉担待不起啊！起来！是朕教子无方啊，是他犯了错，跟你没有什么关系。只是婉儿真想退婚吗？是朕教子无方，是他犯了错，跟你没有什么关系。只是婉儿真想退婚吗？清婉，我知道错了，你给我个机会，我一定好好待你。大哥，你之前对清婉做出如此下作之事，现在却想求清婉原谅你，是不是太过分了？
你懂什么？我和青婉从小就是青梅竹马，她情窦初开的时候就喜欢我，这么多年的感情，哪能那么容易割舍？对不对，青婉？所以太子就仗着青婉对你的好，就肆无忌惮地侮辱我之后，还这么自信地觉得青婉一定会原谅你。青婉，我都已经求你了，你还要怎么样？青婉与景玉缘分已尽，还望王爷以后不要再打搅青婉。回皇上，青婉已决定跟太子退婚，望皇上成全。啊，成全。太子失德在先，婉儿想退婚，朕允了。你还杵在这儿干嘛？赶快滚回府中，跪上3天3夜，没有朕的口谕，不得出门。父皇，儿臣。王爷，还是由老奴送您回府吧。婉儿，朕同意你跟景玉退婚，但是你也到了婚配的年龄了。如果朕不能优先的为你选择良婿，那恐怕你的姨母也不会同意啊。你看景轩怎么样？父皇，儿臣恐怕不合适。有什么不合适的？你跟婉儿那也是青梅竹马嘛。父皇，儿臣常年在南边与倭寇作战，恐不能常年陪伴在青婉身边，怕误了青婉。你说的也是，你常年在外，确实不妥。不过经过景玉一事，朕确实愧对婉儿，确实应该为你找到更好的良缘。你看这样，我把所有的皇子都叫出来，任你挑选。既然儿臣不合适，那儿臣便不在这里打扰青婉小姐觅得良人了，儿臣告退。怎么不合适了？我觉得你很合适。我说了，你不用这样，我帮你是因为我愿意。皇上，靖王一身正气，常年保卫国家，今晚着实佩服，愿意作为他的妻子，成为他的后盾，为他管理后方，让其全心为皇上分忧。你当真选择景轩？没错。今晚心意已定，愿与靖王共度一生。婉儿，婚姻大事不可儿戏，且不可因为这个事，你。皇上放心，今晚选择靖王，此生绝不后悔。青婉，你认真的？我心，王爷日后可见。那好了，景轩，婉儿都已经答应与你喜结良缘，那你呢？你可愿意？父皇，儿臣自然是乐意。哈哈，好，那朕就将婉儿赐婚于你。谢皇上。皇上，倭寇事宜繁琐，靖王他日便会回营，婉儿恐有变数，还请皇上3日内能让我和靖王完婚。没必要这么着急吧？婉儿怕夜长梦多，靖王难道不怕吗？我说过了，我帮你是我愿意的，你不用这样。还请皇上成全。成全。哎呀，朕也希望你们早日完婚呐。景轩，人家婉儿一个姑娘家的都已经同意了，你不能再推诿了啊。是，儿臣当然乐意。李公公，你旨，侯府嫡女侯青婉，忠祥世家，玉秀名门，秉性端淑，持身恭谨，兹特以靖王顾景轩，年已己冠，宜则贤远，以正妃位。3日后，10月16日成婚。诺。顾景轩，这一世我绝不负你。我这一世夙愿便是娶她为妻，
与他一生一世一双人，如今终于得偿所愿。可婉儿，她真的是心甘情愿嫁给我的吗？哎，你们俩可有不满？儿臣不敢。秦婉非常满意。哎，既然没有不满，那还愣着干什么？赶快谢恩啊！谢父皇安排。王爷，玉瑶小姐到了。你去外面守着吧。太子，太子，因为你，我现在已经不是太子了。太子，发生什么了？根本就不是穿越之人，是不是？我是。根本就是倭寇派来的奸细，是不是？我不是。不是。我说那把枪是你发明的吗？为何倭寇没有？怎么可能，太子？太子，太子，你先放开我！太子，你要相信我。相信？就是因为你那支枪，我被扣上了勾结倭寇的罪名。要不是我是太子，早就被诛九族了。太子，你若不信我是穿越之人，早就把我供出去了。你若不相信我，我就不会出现在这儿，难道不是吗？是，我愿意相信你一次。你最好让我看到你的价值，否则我现在就杀了你。我既然说了能够助你君临天下，就一定能做到。你只管信我就好。君临天下，如今我已深陷困境之中。如果你真有本事，还是带我走出困境再说吧。太子既然想让我帮你，你该告诉我发生了什么。坐下说话。一定是侯清婉，是他拿走了枪。不是，父皇当时质问我的时候，特意避开了侯清婉。为了皇室的尊严，此事只有四弟和我知道。我猜，一定是皇后趁乱拿走了那支枪，交给了父亲。没有声张，是因为怕有人趁乱说我是谋权篡位。你的意思是，这只是个巧合，没有人要害你？四弟远在沿海，淡泊名利，不喜与宫中人交流，不可能知道枪支的事情，也不可能就此来陷害我。如此看来，对比他们，你的嫌疑最大。太子，我已经向你解释过了，我能力有限，做出来的枪只是最基础的，与西洋发明的第一支简易点火枪雷同。简易点火枪的发明时节，刚好是今年。太子，你的机会来了。机会？什么机会？今年可是庆帝在位第6年。没错，是父皇在位的第6年。什么问题？历史上记载，庆帝在位第6年，东南沿海倭寇与北方蒙古族突袭皇朝，皇朝大败，一蹶不振。哼，胡言乱语！我朝国力雄厚，就算受到小势力突袭，也不至于一蹶不振。太子，倭寇与蒙古族若真如你所说的那么弱，为何到现在他们都还没消失，反而越来越强大？还有这次四皇子带来的兵器手册，也证明了这些年他们一直在学习，为的就是这次突袭。就算你说的是真的，你说的机会是什么意思？我查阅过历史文献，文献上说，帝国覆灭是因为受到了敌方的声东击西的策略。声东击西？怎么说？倭寇与蒙古族在我国边境搞偷袭，放烟雾，从明面上看，军队众多，所以帝国的人派了重兵出征。
但实际上，那些军队只是穿着军装的稻草人，真正的军队早就已经乔装打扮，进入京都攻占了要害部。如此精密周到的计划，我朝必然是惨败无疑。太子爷不用忧心，现在你只需要联系最亲密的人，召集军队，待倭寇与蒙古族的人和帝国征战，9死10伤的时候，您再出手，坐收渔翁之利，围剿倭寇，夺得皇权。那父皇没死，我该如何登基？太子爷，只要你想当皇上，混乱之时，皇上不死也得死。你的意思是，本王要杀死自己的亲生父亲吗？那就想看太子是想当天子，还是想当孝子。不愧是穿越之女，这洞悉未来的本事，我甚是喜欢。太子喜欢玉瑶，也甚是欢喜。上次本王还没有尽心，这次要好好享受享受。清河，今日你召集大家来到沈家，是为了商量清婉完婚的事吗？父亲，清婉的婚事我已经交代好了，必定按照公主的行头去办，让婉儿风风光光的嫁过去。姐姐费心了。多谢母后。景轩，婉儿之前选错了人，如今选择了你，母后非常赞同。往后一定要好好对婉儿，本宫以及沈家都是你的后盾。多谢母后大人。多谢沈大将军。还叫什么大将军？该改口了。儿臣顾景轩拜谢祖父大人。赶紧入座吧。清河，既然不是商量婉儿的婚事，难道还有其他更重要的事吗？没错，婉儿，太子的贴身侍卫飞鹰来找我了。婉儿，太子的贴身侍卫飞鹰来找我。什么？他看见侯玉瑶了吗？没错，景玉让他出宫，将侯玉瑶装扮成侍卫带去了宫内。那他听到侯玉瑶跟顾景玉说什么了吗？说了非常重要的事情。清河，婉儿，你们是在说什么？这是怎么回事啊？父亲，太子被废之后，清婉曾找到过我。婉儿，后天你就要成婚了，嫁给景轩，你真心愿意？婉儿愿意。四皇子待婉儿好，婉儿嫁给他，一定会幸福的。是，本宫是从小看着景轩长大的，他的才情和能力绝对在景玉之上。只是当时你非要选择景玉，不过还好，兜兜转转还是景轩，这回本宫可就放心了。不过姨母，还有一事，顾景玉私藏火器，伙同倭寇一事，不同小可，不得不防啊。皇上废了他的权力，把他关在宫中，若想要做什么，怕也不易吧。他出不去，不代表别人进不来啊。姨母，你别忘了，这火器可是在侯玉瑶屋内发现的，但太子对此事却绝口不提。你猜，太子为何这样做？为了保侯玉瑶？没错，这侯玉瑶身上定有太子需要的东西，所以我想，近段时间，太子一定会想办法让侯玉瑶进宫。你说的没错，此事好办。太子身边的贴身侍卫是本宫的人，长期潜伏在太子身边，如今也该派上用场了。婉儿就知道
姨母定不会放任太子，一定会安插自己的人在其身边。如今看来，姨母果然明智。这皇朝是我沈家的将士用血铸成的，倘若他顾景玉有心破坏，定不饶他。什么？太子不是因为做了伤风败俗的事才被废除的吗？怎么会？一个伤风败俗之事不足以废除太子，但若是跟倭寇扯上关系，那就不一样了。此事景轩应该更清楚。没错，我当时就在现场。父皇确实是因为大哥疑似跟倭寇有勾结，才被罢免的。这小子都已经成为了太子，他还嫌不足，竟然做出这种投敌叛国之事。他何止做了此事？飞鹰，属下见过皇后娘娘，见过老将军，见过靖王。飞鹰，那日景玉和侯玉瑶说过的话，你来复述一遍。玉瑶小姐近来说，不久之后，倭寇和北方蒙古势力将对皇朝进行偷袭。倭寇一族和蒙古势力在我国边境搞偷袭、放烟雾。从明面上看，军队众多，所以帝国的人派了重兵出征。但实际上，那些军队只是穿着军装的稻草人，真实的军队早就已经乔装打扮，进入了京都，攻占了要害部位。玉王爷和玉瑶小姐的谈话内容，属下汇报完了。穿越之女，这事可能吗？胡玉瑶如此教唆大哥，难不成是倭寇安插的细作？此事确实有很多蹊跷之处。侯玉瑶的身份到底是什么？她的话到底能不能信？我们都确定不了。我能确定。侯玉瑶确实是穿越之女，她的话的确是真的。此事非同小可，婉儿为何如此确定？因为上一世就是侯玉瑶借着穿越者的优势害我惨死，如今的我是重生一世的侯清婉。婉儿，你在说什么？重生一世的婉儿，难怪清婉好像变了一个人一样。母亲，姨母，其实婉儿已经死过一次，上一世是侯玉瑶联合顾景玉，还有我的亲生父亲侯正廷联手将我害死。你父亲怎么会将你害死？这到底怎么回事啊？他不仅害死了我，还有您。那碗曼陀罗花，它是一种慢性毒药，长期喝足以致命。上一世，他们日日哄你喝下，将你也害死。这是上一世侯玉瑶在我将死之时亲口所说。婉儿，我没想到你父亲竟是如此薄情之人。他本是薄情寡义之人，只是碍于沈家的势力，他才甘于委身这么多年。当他得知侯玉瑶能够帮助他脱离沈家，成就他的大业之时，夫妻之情，父女之情，他早就抛之脑后。本宫早就对侯正廷不满，觉得他过于偏袒侯玉瑶，对婉儿不管不顾。谁知他竟然为了自己的利益加害于你，真是可恶！婉儿，都怪为娘不识人心，害苦了你。你本生性单纯，不善算计，可是我应该早就看出来的。
都怪我。姨母，母亲，婉儿不苦，婉儿感谢上一世的教训，才有了这一世的觉悟，才有你们现在看到的后清婉。世界之大，无奇不有。上一世，他借助穿越之女优势，害你惨死；这一世，你便借助重生之身，让他们血债血还。婉儿，你放心，祖父我就算拼尽所有，也给你把仇给报了。侯玉瑶，上一世被你害得惨死之后，我幸得重生，如此这一世才能踩着你的路，让你无路可走。等着吧，这便是你的宿命。